Hello， 大家好，看一下这个大姐要带10几个银元宝来验真假，看到底是什么情况啊？为什么好多金店师傅一上手就知道真假了？来看一下啊。这个贵啊，这个也还好。哎呦，现在银子也贵。对呀，比如1克20，你这一个就200块钱，对吧？哎，他这个也瞎搞，你看，你假的非要刻个足银4个就10克。这有10克吗？你称称看。10克多吗？每个都多，每个都不对。每个都应该跟他少一点。我这个都少。不是，他这假的。大家都看钢印的时候，马上就钢印做假的。这钢印其实不能，钢印我跟你讲，钢印啊，大家以后记得钢印只是参考啊，不是讲有钢印只是参考，知道吧？只是正常情况下这种标出来就是真银的，但是它居然钢银作假。我这个呢，你要收点贵一点，然后要便宜我不卖，你就把我敲一下，敲圆嘛，不用抛光整形嘛。好，可以了啊，收好假的。好的，谢谢。好，不要紧，我的眼光一看就假的，我相信你，对吧？